老将，是一个多才多艺、唱和诗俱佳的一个笔友。他在幺六八上很有名气，也是一个名笔。现在请杨子朗诵《月之恋》，作者杨子，朗诵杨子，大家欢迎。带着笑容，画出了又一个我梦光环。我深深地看你，等待太久了，快乐已朦胧了我痴痴的双眼，已静静地飞向你，飞向湖面，飞到我的身畔，以绵绵的微笑是波光里的潋滟，看着你柔柔的笑靥，我心头荡起爱澜。你轻轻地飞向，飞向人间，飞进我的心田。你淡淡的清辉，是弥散碧空弥散的桂香。我轻轻闭上双眼，似吻你吹气如兰。你飘飘的落下，落下窗前，落在身边，阵阵微风吹来，吹开你飘逸的衣衫。那远方悠悠的香山，思是你细雨呢喃，你遥遥地落下，落向秋山，落进我的梦幻。片片枫叶飞红，是你翩翩起舞的倩影。我缓缓地张开双臂，亲吻下你的玉颜。我愿追逐，追到天边，我愿化作一朵云，拥抱你的光环。我愿寻觅，寻你到万年。我愿化作一缕光，伴在你的身边。我愿梦你，梦你到人间。我愿化成一只蝶，落向你的粉间。我愿与你遨游在苍穹，化作两只鸟，飞向九天。我愿与你同醉在今晚，但愿年年岁岁，夜夜无眠。谢谢。